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前2天的视频呢，我们分享了上海的出租车的变迁史，还有公交车的发展史。那么作为交通很重要的一个环节呢，我们当然也要分享一下上海的自行车。自行车呢，在过去是4大件，那么另外3大件是什么呢？缝纫机、手表、收音机。然后呢，自行车在上海呢有2个非常重要的品牌，永久和凤凰。这2个品牌呢，自行车可能样子不怎么起眼，是吧？看上去很普通，但是确实这个自行车的质量非常的好。有很多自行车呢，从几十年前一直用到现在还在使用的，都比比皆是啊。那个自行车呢，当时分为好几种。首先像这种，就是前面是没有横杆的，对吧？前面没有横杆这种，就是女士的嘛，就女生骑的比较多一点，就是可以直接从前面把脚跨过去的。还有一些就是男士骑的，像28大杠这种，就是前面中间是有一个，就是杆子在前面中间的嘛，就是有一个横杆在前面的。因为官方的叫法叫什么，我也不是很清楚啊。就是像28大杠那种，就是男生骑的比较多的嘛。还有一种重磅的，看见过没有？就是前面它上面有2根很粗的那种管子的那种，就是以前在哪里见比较多呢？在那种菜场、批发市场那种，就是一些摊贩啊什么的会骑这种自行车，后面挂2个很大的箩筐，2个箩筐里面装了很多太阳卖的菜什么的。所以说这种自行车呢，就载重量非常大，叫重磅自行车吧，也是不少见的啊。然后呢，自行车在过去啊，就是市场经济之前，不是说你有钱你就能买的，因为当时呢，国内的生产能力都是比较有限嘛，所以都是配给制，所以说是要凭票才能够购买自行车的。在当时呢，确实自行车有个好的自行车呢，是一个很有面子的一个事情嘛，是吧？尤其是自行车在弄堂里面这样一骑，然后那个铃打2下，当啷当啷，这种感觉，所有人都在往你看，对吧？这个就非常的有面子啊。为什么自行车过去也能够成为一个非常重要的交通工具呢？我们之前的视频有说过，就说因为公交车过去无论是车的乘坐体验还是整体性能都是非常落后的，相比于当时其他的先进的国家，对吧？之前有数据报道过，就说上海的公交车在当时平均的通行速度是每小时5公里，那其实这个速度是要比自行车要慢太多了。就像你在市区走来走去，在当时的情况，那肯定是自行车你花的时间更短，而且更有效率。首先，自行车它可以点对点嘛，它不像公交车，你要走到公交车站等车来上去，然后再下来，还要再走到你去的地方。那么自行车直接点对点，所以说它更加的方便。就是比如说你从市区的 A 点到 B 点，是吧？虽然说可能公交车它开的是快点，它毕竟是机动车嘛，但是从你踏出 A 点的门到进入 B 点的门，这个总时间90%都是自行车的用的时间要更短，而且要短不少。这个东西呢，我也记忆深刻啊。我记得我就是初中的时候呢，到初中的后半段的初中的后期，初二开始，我就住到了4平路的大连路。然后呢，我读书，因为我户口还是在广联奥村嘛，就是广联丝路水电路那里嘛，所以说我初中还是在良辰这边读的嘛。当时如果乘坐公交车的话呢，要乘853，还要等很长时间，估计至少半个多小时吧，才能从良辰到4平路这里，半个小时打底。自行车，我那个山地车，我骑得快一点，20分钟到了，20分钟足够了，真的就是这样的情况。所以说，就以前上海这种公共交通的业态，然后公交车那么慢，体验那么差，然后又加上没有地铁嘛，所以说自行车确实是一个很好的通行工具。这个是没得说的啊。关于我是怎么学会自行车呢？当时就是我好像是2年级吧，我记得
当时为了要让我学自行车呢，就是有一辆正好别人我家里亲戚不要的一台那个24寸的，好像是永久吧，红的一个女士自行车，就前面没有很搞那种。当然这种车也不一定说男的就一定要骑那种，女的一定骑那种，这种也没有规定，对吧？只是通俗的这种讲法嘛。然后我就是到那个，我和我父亲到，就是广联丝路水电路这里不是有海军的干休所嘛，在海军的干休所里面。当时呢就是这样教我的，就是我在前面骑嘛，我骑，我父亲在后面手扶着这个车，就不让我摔，就这样一直这样。当时我爸很年轻嘛，体力也很好，所以说就这样教我。然后骑了大概也就是周末去骑的，平时因为都要上班嘛。然后就第三次吧，第三次的时候我骑着，突然一回头，我父亲已经不在这个位置了，就我一个人了。然后我父亲其实很淡定的坐在一个花坛上在看杂志。那就说明我学会自行车了嘛，就是这样。所以说大家每个人学自行车的经历，可以在评论区分享一下啊，说出来给大家看看，都挺有意思的。应该欢迎大家到评论区多多打卡。就那样就学会自行车了嘛。第一次上马路就是刚学会那会儿，然后是什么呢？是从广联丝路水电路陪我父亲去曲阳图书馆去借书，那也没多少路嘛。就是我骑内道，他骑外道，就这样去的。然后他就看着我一点，就这样也没出啥问题，就到了嘛，就正常的回来了嘛。然后第一次出远门呢，就那次，就在刚学会，好像也就不到半年吧。那时候的一个暑假吧，就是说，因为我们白天不是父母都要上班的嘛，就我跟我外婆两个在家里面，我就跟我外婆说，我说自行车我要去练练，我就拿这个车就跑出去了。然后从广联丝路水电路呢，就慢慢的骑的也不慢，其实骑的还挺快的，就跑到了广粤路一直往北，骑着没多久呢，就跑到丰镇那边了，就要江阳南路桥这里了。然后呢，我想，我既然没去过远地方，我爸上班不是在吴淞嘛，要不我们就往宝山方向走走吧。当时我也没多想，就沿着厂中路穿到了共和新路。到了共和新路呢，我就一直沿着共和新路一直往北。因为共和新路它虽然说这么长时间，那个它现在距今已经有快30年了嘛，对吧？虽然说那个时候共和新路也已经是很主要的一条主干道了嘛，所以说它在旁边也不是很荒凉的，人也是挺多的，也挺热闹的，也有很多的公交车嘛，所以说我也没感觉害怕或什么。从共和新路一直往北骑到了太和路，因为太和路我以前去过嘛，以前我去我父亲单位我去过，我记得，所以说我就从太和路右转，然后沿着太和路一直往前。到了逸仙路，然后再从逸仙路往回走，中间还碰到了火车了，碰到就是把那个铁路的那个铁路的道闸把它拦起来，又不让火车过，这种情况我也碰到了。然后再从逸仙路厂中路再回到新市南路，再这样新市北路，然后再回到外婆家里。其实速度还挺快的，就是也没有用到一下午吧，这样一大圈下来，也就是大概3个小时左右。反正我回家的时候，我父母还没有下班，还没有到家，是吧？所以说，经过那次之后，那我基本上骑自行车我就天不怕地不怕了。然后后来呢，到了就是上学的主要交通工具也都是使用自行车了。哇，这里好多摊贩在卖菜，对吧？确实是啊，现在因为经济不好，就有时候也不怎么管人家，是吧？也城管呢也就睁只眼闭只眼了。只要不要太过就可以了。然后上海的自行车到达顶峰是什么时候呢？是1993年的时候，90年代的早中期的时候。我看了一下数据，是100户人家有快200辆了，就说一家人家有2辆，确实是的，因为当时公交呢还是没有怎么发展，地铁也没有造好，那么自行车确实就是通勤的一个最主要的方式嘛。当时还有什么呢？当时买自行车必须要买2把锁，就是他自行车买来，对吧？当时自行车不是说你买来就能骑的，你是要去打钢印的，是要去上牌的。当时我记得虹口区是在山阴路那个地方，我记得去打好钢印，然后锁都要买2把，一把在自行车上的一把锁，后轮那个锁，还要买一把环形锁。买把环形锁是什么呢？是防止被偷窃嘛。因为当时在上海呢，治安不是这么好，虽然说明着抢什么的，不像广州就是明着抢嘛，是吧？
但是小偷小摸非常多，包括像车上的扒手啊，那个偷自行车呢，在当时非常非常的猖獗啊。我有个同学，他有创下记录，好像被偷掉过快20辆自行车吧。就基本上在最疯狂的时候，你自行车你买来当天晚上就没了，真的是这样子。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偷的，有些我听说是来一辆大卡车，是吧？来辆大卡车把这些看着不错的自行车直接给扛到他的卡车上去，然后他回去之后慢慢弄，这种情况也是有发生过的。还有些就是拿大力钳嘛，大力钳把那个锁给它撬掉嘛，对吧？好，后来呢，因为随着交通的发展呢，有一个问题是什么？我们有关部门呢，为了市区跟国际接轨，是吧？是为了市区跟国际接轨，很多的主要的道路，尤其像外滩也好，南京路也好，很多道路呢，它不让骑自行车，它没有非机动车道，懂意思吧？这个你们应该知道的。就是说，你去市区骑车，你还要规划一下，不是说什么路你都能走的，有些路就是不能骑自行车的。所以说呢，这个也确实是，你说不人性化嘛，也不对，对吧？确实，你说要跟国际接轨嘛，但是你毕竟国内经济就那个能力，对吧？你说。但是你真让所有路都能骑呢，确实这个美观程度，就是这种人的素质也就暴露的太明显了，对吧？所以说呢，这也是一个难题。所以说我们有关部门呢，当时也就只能采取这种方法，就是说包括现在一直是这样，很多路在市中心是不可以骑自行车的，也没有办法啊。后来呢，我有过一辆比较好的自行车是什么呢？我记得是在初中的时候，我母亲给我买了一辆，还一次好像考试考得比较好还是什么，我母亲在当时给我买了一辆捷安特，就台湾的品牌捷安特的一辆自行车，我记得很清楚的价格798，就是2000年出头的798，那辆捷安特那个车子，当然后来也是很不幸，它被偷走了。这个车子是变速的，前面是3速，后面是15速。这个车子的性能呢非常的好，山地车变速也这个飞也很顺畅，啪啪啪这样子感觉，就是你上斜坡的时候一变速就斜坡也不累嘛，是吧？所以后期当时我很喜欢骑自行车，就说尤其是到上海的，只要是不是实在太远的地方，我都是喜欢自行车去的。然后我记得以前我们男生，对吧？以前就我们老一辈的上海人，就是尤其是就是男的，自行车活上车，知道吧？活上车是一个很酷的技能，就是怎么讲呢？就是左脚先踏上左踏板，然后用右脚在地上跟地上摩擦，对吧？去蹲地上，把那个车先动起来，然后一个脚在上面，就是脚抬起来之后，一个脚在踏板上，一个脚不在踏板上，人在自行车的左侧，车在动，然后再一下子，然后从那个就是右脚从自行车的后面一下子跨过自行车，然后骑到自行车上，是吧？就是活上车嘛，这个叫。包括下车也是，然后先这样从就是一个脚先从后面跨到另一边，然后慢慢的把自行车停下来，人再下来。这个技能我爷爷会，我爸也会啊。我好像我会是会，但不熟练，没有他们熟练。我爷爷和我父亲这个动作非常熟练。然后后来不是有各种各样的什么双脱手啊什么的，对吧？双脱手这种其实我不是很建议啊，有点危险性的。你不是对自行车非常熟悉，或在封闭道路，或者是做好这种防摔的这种措施的话，我还是建议尽量不要去乱做那些动作。你别看人家自行车比赛的这种选手当然是可以双脱手什么的冲线什么，是吧？但是我建议还是尽量就是一般的人呢，你尽量不要去尝试，是有很大的危险性的。然后后来呢，自行车因为随着地铁的发展，对吧？地铁的网已经在上海已经做到世界上第一了嘛，对吧？这个地铁的总长度和就是总里程数嘛，然后任何地方基本上地铁都能到了，再加上呢，小电驴也逐渐发展起来了嘛，对吧？然后可能人的生理素质也变差了嘛，所以说自行车呢，在上海就是
没有那么的风靡了，对吧？毕竟一个时代产生的产物，它必然会随着时代的发展会逐渐的淘汰。当然，还有一些老年人呢，也非常喜欢自己的自行车，不是共享单车啊，就是自己老自行车。然后路径的话，其实骑锻炼身体，去办事还很方便的。现在呢，确实我们年轻人来说，你骑个自行车去办事呢，是上班确实不是一个最佳的选择。为什么呢？因为你骑自行车肯定不可能就说穿得很西装笔挺去骑自行车嘛，肯定是要显得稍微运动点的嘛。那这种装束又不适合上班，对吧？你也不可能说你跑到单位满身臭汗的接着上班，对吧？这肯定也不是太合适嘛，对吧？现在对人的这种打扮的要求是高了嘛，所以说现在呢，自行车像一般的上海都是共享单车，这也是一种经济模式的这种转变，是吧？都变成共享单车了，那么这种确实方便，但是以前是便宜，现在不便宜啊。现在你像那个哈罗单车，你骑一次15分钟就要1.5块啊。其实这个价格，其实你骑得远都没有比公交车便宜啊。所以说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共享单车的话还是要看一看啊。然后现在更多的自行车呢，是一种骑行的变成一种休闲方式了，就是它在我们人的生活中的功能发生了转变。以前就是通勤，那现在呢，多数都是体育锻炼。后来我买过一辆美利达的公路车，它是前叉是碳的，然后就是车身是铝合金的，大概好像是9公斤多吧。这辆车也花掉我5000块钱。然后各套的装备我也配得很齐全。我曾经有一个梦想是能骑车去趟西藏，但是呢，现在看来是无法再实现了。后来只是骑车去过一次杭州啊，花了7个小时，从上海骑我那辆美利达的公路车，就是这个赛车，去了一趟杭州。也不说是能引以为豪的这种经历的话呢，也还算是可以啊，至少也骑出过上海了嘛，对吧？也算是说得出来了。现在这个车呢，还在我家里的半楼梯这里放着，也不怎么，我会隔个一个月什么的去给它稍微拿出来动2下，因为不能一直放着不动的话会锈掉的嘛。所以说就是这样子。所以呢，我以上讲就是我所经历的这种自行车在上海所发生的变迁，对吧？讲了我所经历的一些事情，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多分享，好吧？请大家踊跃留言，好，订阅我的频道，谢谢，再见。